你们跟我加油。英语，大家辛苦了，我是佳念。大家辛苦了，我是佳念。大家露营常常跑来跑去，耗费很多体力，时间很长，真的很辛苦。所以就用餐车应援的方式帮各位加油打气一下。小队长，就麻烦大家多多照顾了，谢谢。感动了，哇，哭了，哭了，你怎么哭了？老婆，我爱你。对嘛。